欢迎到凯道论证，我是齐凯哈。各90天总统大选就要投票，这礼拜开始，韩国也要请假拼选举。拜三从最南边的这个鹅銮鼻灯塔出发，礼拜六他跟洪秀柱6位立委要会合，要在最深绿的台南要大造势，然后一路要北上，假日啊都要跟立法委员联合大造势哦。有可能因为大造势的成功，韩国瑜这个韩流有可能再起吗？最近啊，收回民调看起来蔡英文还是稳定领先啊。可是有一个人跳出来了，前总统陈水扁铁青也一共上面，一共蔡英文那个民调支持度已经到天花板，最多可能再加5%。可是呢，韩国瑜差不多有15%到20%的成长空间。特别是要注意的，最近那个不表态率啊，大概都有超过30%哦。一共最好支持马英九还有郭台铭这些人啊，会不会三国归一统，最后都跑去支持韩国瑜啊？现在韩正也喊出来啊，他们说下个月的月中啊，就要跟蔡英文民调黄金交叉，美梦有可能成真吗？我们共同来追踪一下。来，那现在介绍给咱6位贵宾哦，第一位是台北市嘛是国民党立法委员哦，李彦秀你好。大家好。第二位是韩办的这个策略小组的成员嘛哈，前立委谢国良。凯哥大家好。第三位是这新德馆的管议员哦，也是这次国会政党联盟要选立委嘛，对不对？是。邱静雅，静雅你好。来，凯哥好，各位朋友大家好。第4位是翟审哈，各位大家好。第5位要特别介绍一下，这个年轻才俊的哈，那个高雄以前是民进党的发言人嘛，对不对？现在是小英竞办的发言人，对。所以今天一定要问问高雄，人家喊出来啦，这个月底要跟您打平，下个月跟蔡英文就要黄金交叉，做不做得到？好不好？等下问一下高雄哈。凯哥好，大家午安。还有桃园市的起义员哈，这个许婷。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在90天马上就要投票了。今天啊，最新的消息出来了，大家都在讨论呢，到底韩国瑜什么时候请假呢？现在看起来礼拜2的中午，最晚礼拜3一早，他就要到鹅銮鼻去了，整个造势整个过来，包括到垦丁那边要跟观光业者开始要座谈了。他请假之后，民调真的会冲上来吗？来，这个学员我们好来追一下，大家都要问啊，民调如果最近落后这么多，有可能像陈水扁讲的吗？陈水扁总统都已经提醒了，提醒蔡英文哦，是说你要小心，如果韩国瑜真的开始请假，前提是冲这个选举之后，整个声势是会拉起来的。其实韩国瑜到底是不是请假这件事情本身没有太大的问题，想也知道他一定要请假，不然怎么选？但问题在于90天真的太近。问题在于你在中间看到的团队之间的一些不管是错位或者是摩擦，我们把这故事讲清楚好了。最早的新闻啊，是谢龙介韩办的副执行长，他在10月10号早上直接说了，他说15号开始请假3个月，要全力投入明年的总统大选。好了，那谢龙介都这样讲了，媒体记者赶快去问何庭欢。何庭欢在下午的时候说：“不好意思哦，目前没有确切规划，一切行程以竞办宣布为主。”可是谢龙介不是竞办的副执行长吗？那他讲的到底为不为主？好了，到了11号又隔天了，叶元之上节目的时候，因为他也是韩国瑜竞办的发言人，那中间还特别讲了，竞办花了非常多时间讨论，但消息到底是谁放出去的？因为没有要先讲，想要拖到最后一刻的时候，结果他直接讲了。请注意，我们很少看到竞办的候选人会打脸党。那这里讲的是，可能是党部人泄露出去的，他们可能跟党部在讨论的时候，是，甚至听说是他们的秘书长曾永权，对不对？他已经预告说15号、16号就要请假了。好，在这里我们就要讲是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你的请假本来都没有事，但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种版本出来，反而让人家可以见缝插针？但这个缝是谁给的？这个缝是韩办自己做出来的。好了，那后面就会产生连续的效应。第一个，10月16号，因为他请假了，是不是缺席高雄的市政总咨询？看起来是。那因为总咨询在10月底到11月初，是，就刚好那个时段，其实中间会错过。那既然请假，那没有办法。那10月19号又来这个韩国瑜市长最擅长的大造势，要在台南这个我们套一句洪秀柱前主席所讲话，绿到出汁。对，绿到他说那个鱼水里的鱼捞起来都绿色的。对，这可能是重金属污染，请大家要小心。那在那边有一个台南大造势，因为这是深绿的铁票仓，那在那边造势效果怎么样？会不会有什么样子呛虾的状况？不知道。那11月中，但是对不起，这个访美我们现在也不敢讲，因为访美有很多个说法。
最早以前讲10月中，但现在10月中眼看已经要到了，显然他会在鹅銮鼻，没有办法在美国，然后又说是11月中的时候，是不是会去访美？到目前为止，连报道，我想现场有策略小组，还有韩办这个立委常常要跟他混在一起的，可能他们比较清楚，因为我们真的不清楚，因为连报道都说有2派，一派叫他去，一派叫他不要去，所以现在的状况是，而且中间还有一个岔出去的支线任务。什么叫支线任务？这一阵子韩粉一直在讲，你敢给无薪假，我就跟你翻脸，因为他们要。这个韩国瑜市长要请的假，其实超过了那个年休，对，因为他才上任1年，所以他要请40几天了。对，那中间有很多天是等于是事假，那事假依照规定是不给薪水的，但很多韩粉觉得就没送，你一定又卡韩了。那这件事情后续还会延烧，我们就不清楚了。所以接下来韩蔡是不是会正式交锋？会不会有所谓的黄金交叉？我们就慢慢等着看。学员，我先问一下，是阿扁已经讲了，他说他请假，礼拜3开始请假，开始造势的话，声势可能会起来，特别是台南这一场啊，对，这么深绿的地方，那天大家没注意到，那天洪秀柱是在场的，是洪秀柱加的韩国瑜，整个声势会不会拉起来？我觉得第一个陈水扁是我们以前讲的这个台湾最会竞选的男人，那同样也关不了他，所以他这样出来讲，到底是因为他真的替韩国瑜有信心，还是担心韩国瑜会把他选召把他抓去关？因为阿扁自己讲过，已经宣布，韩国瑜宣布了，而且阿扁自己也宣布，他只要当选，阿扁要抓回去。所以那阿扁一定要塑造绿营的危机感，让大家赶快出来投票嘛。所以他这样讲不意外。但台南大造势这件事情呢，我觉得韩办可能要思考的是，你不要为了造势而造势。也就是你今天的人最好都是台南人，最好都是在地人，你不要又给我从花莲来、从高雄来、从台北来、新竹来的。现场场子很热，没错，但是对当地的选情是没有帮助的。在这种状况之下，造势场子一定热，大家不担心。可是造势完多少选票会出来？而且最好不要再出一些枝节，什么马英九上台被虚啊，那这次哪一个人上台，吴敦义上台的话会不会被虚？这个才是让人担心的后续问题。我觉得韩办在这个部分要格外小心，看起来是吹起了反攻的号角，但小心不要摔跤。好，来问一下建雅，现在吹起反攻号角了，现在民调落后嘛，对不对？请了假之后，有可能像陈水扁讲的吗？整个声势慢慢拉起来嘛？大家有印象？整个这个韩国瑜最强的地方，就是他韩粉韩流在起嘛，大造势啊，他是从台南开始起办，一路往北走，你觉得有可能在韩流在线吗？我觉得，我所知道的有一些消息哦，就是反正走到今天，我们也还没看出国民党在团结嘛，好，对不对？啊，所以呢，韩国瑜他的办公室自己也有一套做法，因为选的人是他，所以他开始在跟一些泛蓝的组织、政党在做一些联系。你说包括第三势力比较泛蓝的，他都在集结。对，因为他是要选总统的人啊，不管党内是怎么样的一个状况，我觉得他必须要去评估他自己的选情啊。那所以其实我们在地方上，因为这2天国庆连假哈，那所以就很多的这个脸书有很多的文章啊，那大家也在聊到说这个。很多人做这个街口民调呢，反应其实跟电话民调结果不太一致啊，因为电话民调1100多通，街头的民调，韩国瑜真的有比较强吗？对，大概有4-5成，我拿到的资料，好，甚至有一些比较我们认为像新竹县这样的地方啊，那或者是桃园的比较接近这个桃园跟新竹都南大一律，桃园的南桃园啊，大概都还有5成多。5成5，我拿到的资料。招雄担心好不好？好，我拿到的资料，民进党的办公室招雄。对，我拿到的资料，所以我觉得有相当有这样的一个可能，因为其实我们的这个前总统陈总统他也讲了，这个民调不可信嘛，民调不可信啊。那当然，他其实刚才我们的这个恒哥在讲到说，这个是要来唤起民进党的一种危机感哦。那我觉得其实这个在另外一个层面，其实也是在告诉大家，其实不一定要再继续相信民调。那我相信韩国瑜先生、韩国瑜市长是一个非常聪明的人。那其实我在地方上，大家现在也有一种声音，就是韩国瑜本来这次就一定难选的。第一个，我觉得国民党有一个地方很可爱就是说
大家每天骂这个蔡英文总统，每天骂蔡英文总统哈。可蔡英文总统他们，我觉得民进党就是有一点厉害。当初初选可以把赖清德整到有眼睛的人都看得出来，但赖清德还是愿意去访美，来把整个声势拉抬。但是国民党永远在喊团结团结，可是到目前为止，我们也还是没有看到哦。所以为什么说韩国瑜市长他聪明？因为他很清楚，如果只靠提名他的这个党，整合至今还没看到8字，还没看到1撇的话，那他可能自己其实要做一些静瑶，我串联。追问你一下，那现在他如果请假，有人在讲，又骂他说规避总咨询了，你觉得他到底该不该请？反正请也被骂，不请也被骂啦。他上次选高雄市长，大家还有印象吗？这个8、9月的时候，他一直在忙什么？7、8月的时候他一直在忙什么？忙官司嘛。因为那时候就重新把他北农的官司又再拉出来，所以高雄人那时候说都看不人啊。那韩国瑜市长那时候的团队就说啊，每天被卡在台北，每天被卡在台北啊。所以如果同样的这样的一个做法又重新再来操作一次的话，那不如长痛不如短痛嘛，哈，我觉得他这样子做，其实做了这样的一个评估，我觉得应该是这样的操作对他来讲是比较有更好的成果。反正不请也被骂就对了。问昭雄，就是不请也是会被骂，对不对？现在也有人拿出来对比啊，一共进行你们有些人，包括李秀莲选这个。他本来是桃园县长，选副总统，伊嘛是有亲家，嘛是亲家去选举嘛，对不对？包括之前最有名的，当然就是赖清德在台南市有段时间没有进去嘛。这个到底能不能类比？这是一个。第二个更重要的，请假会不会被骂这个事情，你们担不担心？真的像阿扁讲的，开始礼拜3开始，韩国瑜这样冲的话，民调会拉起来吗？我先讲一下民调好了，民调其实我们考过联考都知道哈，这个民调就像模拟考一样，其实只是让你知道说啊，你英文比较差啦，国文比较差，哪一个科目比较差，你加强一下。这是模拟考的用意，民调也是如此。因为最准的民调就是明年的1月11号了，那一天的民调才是最准。模拟考完以后，联考真的出来才能填志愿呐，是不是上了第一志愿，是不是能够填得上台大，或者是选上台湾的总统，那个才是最终的一个结果嘛，哈。那韩国瑜是不是要请假啦？那这个请假过程里面，如果他之前把市政做得很好，高雄市长蔡英文市民给他拍拍手，请假我给你不要总统，我给你支持，我的高雄市的市民高雄给你拍鼓。那个没有问题，那重点是他这个过程当中，他的市政出了一些太多的状况，包括他在议会的质询的态度，跟议会之间的互动的关系，其实也某个程度也制造了府会的紧张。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其实韩国瑜自己都要面对了，所以他今天请假之后，他会发现说，大家对于他请假这件事情好像不以为然，好，大家开始攻击，比如说看今天最新的新闻是这个韩国瑜阵营。校正蔡正颖说：“我们来辩论两岸政策。”结果像网络一大堆说：“你现在跟议会辩论啊？你不是市政总咨询吗？你怎么可以绕跑避开这个市政议题，然后去谈别的事情？”你说韩国瑜这个喊话下站得要跟蔡英文辩论，结果现在你说先回去议会。现在很多高雄市议员说：“来，我们先辩论市政议题。你现在是市长啊，市政总咨询应该留在市议会来备询才对啊。”你看这个时候他会发现说。这个韩国瑜在请假这个议题上面是进退失据了，那所以说请不请假这件事情，其实我们尊重韩国瑜市长，但是他必须要了解说目前的气氛是这样子。那所以说回来说，民调看起来好像这个蔡英文目前领先，就如同我讲的是模拟考嘛，最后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实在不太知道。那陈前总统所提到的，的确韩国瑜是比较有空间成长啊，这成长空间，他如果去那些选票如果去做到，比如说他去。这个南跨郭粉的票，南跨一些这个中间浅蓝对他失望的票，全拉回来，这些大家都会有所论述，就说啊，这个应该这么做啦，但实际上怎么做我不晓得，实际上怎么做我不晓得，但的确有这样的空间。那对我们蔡正宜来讲，其实就是要如履薄冰的看清楚这个部分，其实选战随时会有变化。高雄看起来是很谨慎的了哈。来，蒙燕秀姐，为什么刚刚协你帮他整理这个？为什么会有走漏风声啊？什么党部会走漏消息？一个请假为什么会搞得这么麻烦呢？我觉得请不请假我觉得不需我觉得韩国瑜他会去做判断，就是说请假或不请假，或在哪一个时间点请假对他是最好的。我觉得整个选战打到最后，现在90几天开始慢慢要进入白热化时期，他都会去做最好的决策跟判断。但是只要决定了，我觉得就是心头俩或点，不要是因别人讲请或不请。我觉得整个韩的总部他们应该会去决策小组会去做一个最好的判断但是我觉得是不是需要去清查内容，因为这毕竟不是很
很重大的事情，不需要去就说啊这个谁讲的，毕竟请不请假一定是内部整个5、6个人很多人讨论，那消息什么时候走漏出去，更何况韩国瑜是不是真的是15号就开始请假，都还未定嘛，这件事情还是未定。但是我觉得应该最晚礼拜3就是从屏东上来，这个是确定了。对，所以只有2个请假点嘛，一个就是礼拜2的中午，礼拜2的晚上。对，但是我觉得想清楚，就是说韩国瑜请假这件事情，当然最后留给选民去做判断，请假到底对不对。但是我们评论员大家在讨论这件事情的时候，我都认为应该用同一套标准。韩国瑜是不是第一个请假的政治人物？以后大家都要选举，不只有总统选举要不要请假，县市首长选举可不可以请假？哦，以前也有人也请，刚才凯哥你也刚刚提到，就是说，赖清德也很久没有进去，当时陈菊要上来担任秘书长的时候，有没有请假？我觉得这整件事情就是政治人物每一个人要不要请假，留给选民去做判断。但是重点是他请假的过程当中有没有延误到工作，整个市政还是在转，他整个市政有3个部会级的副市长在走，我觉得不需要去做太多的担心。但是韩团队在做每一个决策都应该去思考清楚，就是说他做这整件事情，不管要不要去美国或什么时间点来请假，要不要请假，其实他们都会去做更完整的思考，做好清楚判断之后，反正做就是对了，心头了，这样不要去陷入父子骑驴的。民进党的议员一定会追着他说，你不是只有请假啊，根本就请辞啊，这样追打。其实我觉得如果这样，总统呢，总统有行政院长在帮他备询，那总统的赢啊，所以中华民国的总统真的是很好当我觉得他要做什么都能做，然后他要跑去哪里都没事，然后反正他的立法院他也不用去。那所以今天当市长的人就倒霉，对不对？燕秀姐，对，所以我刚才重点还是回过头来，也就是说，这个蔡英文他其实他也很多行程是选举兼跑国政行程在跑哦。那我觉得都有很多模糊的地带在。那请不请假留给选民自己来判断。但是我们大家各政党在讨论这件事情的时候，拜托大家用同一套标准。未来在讨论的时候，未来不管明年选举过后，未来也请大家都用同一套标准，因为县市首长也好，总统也好，立委也好。大家都曾经立委没有请过假，但是以前县市首长也都有。拜托大家用同一套标准来讨论这件事情。好了，请假一定是会被骂的啦，只是说扣分多少有没有？刚刚稍雄讲，他没有准备的地方可以分数再加回来，这个是大家要去看的。包括民进党会继续追打，不是叫请假啊，你到底要不要请辞，这都是问题。另外呢，可是大家也在问哦，为什么陈水扁会这样讲？因为他韩国一请假完之后，他整个全心全力去跑选举的时候，整个焦点就是跟蔡英文就包括今天嘛，他已经下战帖了，我要跟你辩论两岸政策啊，不管你要不要，以后他就市政就丢开了。全力去冲刺这个总统选举，这样是不是真的以后不是就正式进入总统大选哦？或大家会看到什么？两边正式的对决开始。来，我们看两边的对战。我们确实有规划的这个到全台各县市进行产业学习之旅。那么倾听就是要倾听地方的声音，而关怀呢，则是要关怀基层民意，可以真正达到成为一个苦民所苦的庶民总统。面对选战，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传出将在16号启动全台土地学习之旅，可能会在本岛最南端鹅銮鼻灯塔出发，一路往北走，最终前进总统府。这个规划，前总统马英九给出不少想法。其实我们也知道说，马总统的 long stay 真的是一个非常成功的经验，而马总统也提出了许多的宝贵的建议，我们当然都会列入参考，而且也非常感恩马总统可以给我们很多他自己本身的珍贵的，而且非常成功的这些经验。那当然在未来呢，我会列入参考，同时会加入一些韩市长自己个人的元素。韩式 long stay 能否在总统大选重新掀起韩流，就等韩国瑜向市议会请假后，同时间党中央会在各地协助成立各行各业后援会，可能由李嘉芬代夫出征。相传19号韩国瑜前进到台南时，会跟洪秀柱等党内立委参选人合体举办首场联合大型造势晚会。传出了非常多的各式各样的声音，以及各式各样的行程规划，但是我还是强调说，一切的行程规划还是要以竞选办公室公布的为准。相关行程还在规划，到底几号开始实行，似乎还没定案。韩阵营选择贴近民众，面对绿营的府院党大军。跨总统，动帅！跨总统，动帅！总统蔡英文有执政优势，跑行程不但有官员随行，主打政绩牌，要让民众有感。2020总统大选距离投票日剩下不到100日，蓝绿主帅即将正面对决。东森新闻政治中心综合报道。几天？请假差不多3个月左右嘛，80几天之后从礼拜3开始算，一定是会被骂的。可是现在政治效应看起来是什么？
他以后的对手就不是民进党的市议员哦，市议员可能在市议会还会骂他，没错没错。可他以后的对手对阵就是蔡英文了嘛，对，两边就正面交锋，这是一个最重要的关键点。第二个，他开始到台南开始造势，每个县市他只要时间许可，礼拜六、礼拜天就办大造势啊，韩流有没有可能再起？这个分两个，第一个是交战那就选民的角度而言，其实我乐见交战，因为其实总统大选本来就是要互相比较彼此的理念跟好坏嘛。我觉得这本来迟早应该要进入这样的状况那舞台上面不能一直有韩国瑜，当然了，当然蔡英文两个这是不对称的战争嘛。所以我个人就站在选民的立场，我期待他们好好的交战那至于韩流这件事情，我的看法稍微保留一点。为什么我要这样说呢？因为第一个是高雄市长的选战跟总统大学选战有根本上的差异。韩国瑜在高雄市长的成功模式大概是这样，有三个要件。第一个是民进党，其实这很少人探讨，是民进党高雄市长的初选其实是刀刀见骨的，哪怕表面上团结其实私底下我认为没有愈合的想象中这么的顺利。陈其迈那时候跟刘世芳，这是一个隐藏的因素然后第二个是因为那里一直是国民党的艰困选区，在艰困的选区只要有战将的形态，那样子的人会得到蓝军的全面的支持，所以他站稳，他以蓝军战将这件事情号召蓝军，站稳了蓝军的基本盘。然后第三个是最重要的是当初国民党什么都没有没有给他资源，也没有给他指示，某一种就放给你自由发挥。他就我就是战将，所以蓝的支持我，我用我的庶民打法去开拓庶民票源。所以那个时候他是站稳蓝军，然后他是有开拓性的。然后造成了韩流的旋风，然后造成了2018的大的胜利，所以我觉得这是他当初的成功模式。但这是高雄市长，现在选总统不一样第一个，民进党初选虽然也是有蔡赖的分裂，但是事实上就是蔡英文完胜嘛，所以这是很早以前这个民进党就利空出尽。那第二个是，以总统盘来说，因为从18年过渡到20年的时候，总统盘对于国民党来讲已经不艰困了。既然不艰困的时候，大家不会说我要团结在一个战将的旗下，而是会各自有各自的意见，所以反而比较有初选压力分裂的是蓝军的选民嘛。那第三个是庶民票源这件事情变成一个从当初的开拓的加分，变成一个隐性的包袱。为什么要这样说？因为现在是打一场总统大选，是希望团结大家的力量，然后国民党在里面有更多的角色嘛，所以有所谓的国政顾问团，这些国政顾问团是国民党过去的官僚的精英的传统的打法跟思想。那第二个，当然国民党有工商界的前辈，有这个党国大佬等等，这些意见总是要尊重的。他看这些东西，还有可能有北京的压力、美国的压力、外交上的各种压力，透过党的平台压在了韩国瑜的身上，所以他现在已经没有办法像当初选高雄市长一样毫无包袱的去冲刺，所以这是一个很大的那个一个差异那我觉得现在的关键是这样，是他当初在庶民这一段的成功经验，反而在这一场选举造成他的包袱，因为当初太成功了。所以他会直觉的认为说，我就这样打，我就一定会赢。还是庶民的，还是庶民总统，对不对？你看他到地方都喊庶民总统，他会期待说，然后包含他的支持者会认为说，我们上次就这样赢，所以这一盘我们也要用这样的方式去赢。所以更进一步变成说，谁来挑战这样的做法？说，你们这样有点危险或什么的时候，他们会说，你怎么可以否定我们的成功模式？所以造成了排他性，当初的扩张性，如今变成了排他性。所以我觉得现在压力很大。那现在是考验韩市长的智慧嘛，就是说面对这么多新来的压力跟包袱，他打算要怎么样去整合，怎么样去调整，到底要听谁的，是考验他的智慧。那我觉得他另外一个隐忧是说，他当初是战将嘛。一无所有的战将，所以很那个。但是现在来讲，他战将的那个精神已经有一点点被打破，因为他前一阵子承受了铺天盖地的攻击，所以他的号召力也有一点点下降。所以他能不能用上次的逻辑、上一次的打法，再创造成功的经验，我的看法比较保留。来问一下国良，你是策略小组的嘛，对不对？问第一个问题，为什么到现在要不要去美国这事情没有定，然后内部有些混乱更重要的，你们现在是有信心上，你们现在选择的礼拜3是从蔡英文的故乡从鹅銮鼻、屏东一路上来，对不对？很受瞩目的。礼拜6是。大家都讲说，洪秀柱可能这是一个穿云箭之一他南下，你元帅南征到台南去选嘛，对不对？到时候合体是不是又造出一波的这个声势上来？重视高雄，重视南部，本来就是韩国瑜竞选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区域主轴之一啦。那虽然说现在还没有正式请假，有很多议员可能预期也会对，如果韩市长请假。可能会有各种不同的说法啦、杯葛啦，或者是策略。但事实上，如果要选总统大选，事实上是必要给这个韩市长全国走透透的一个机会了因为我自己最近常跑外岛，澎湖、马祖我都去了嘛。你要代表他去对，那他们都说，那这个既然要选总统，那
韩市长什么时候过来看他们？所以事实上各县市还有我们的基隆，韩市长也还没有过来。所以事实上，你总统大选来说，你还是要到各地去给大家看到你本人，然后了解你对国家跟对那个地区未来的发展跟展望跟政见是什么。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不用讨论了。但是我必须要讲的就是说，如果韩国瑜全省跑透透，市政除了韩国瑜请假以外，有没有停下来？我相信是没有的，我必须讲。我们之前讲清淤嘛，那是李四川的这个专长嘛，我们清出了一些10几年都没有清出来的东西，还有那个叶匡时，我最近常常看到也有地方的那些里长，他们都有脸书在讲，就是说，事实上很少有一个副市长会去参加这种很偏远，但就是不是属于过去的高雄市，可能比较可能高雄县的一些里长座谈等等，就是非常深入基层在推动这些民政。所以我相信韩市长的团队叶匡时跟李四川这2位的这种资深的这种国民党的这些政务官是非常专业，而且很深入在国良显然已经对于选举以后怎么有一套讲法已经准备好，等一下进一步来问你好不好？包括声势能不能拉得起来，特别礼拜6这一场跟洪秀这个合体造势是不是能够起来？我们好来追一下，我们马上回来。来告凯道论证那也清告国良，所以对啊，你们有准备好，就是说如果你要继续追打为什么要请假？你们是准备好了，包括说副市长分工也分好了。第二更重要啊，如果开始请假完之后造势，从屏东小英的故乡出发完之后，礼拜6这一场声势造得起来吗？对，现在就是2个很重要的重点，一定要在未来的时间把它加强。第一个还是要透过造势增加凝聚力了。我相信那个凯哥讲的，或者是学员刚刚讲的没有错。当然，我们是在19号台南造势，一定要当地更多人参加。可是事实上，韩粉是热情的，他们也不会听你说那我们就不来了，还是怎么样？说各地的韩粉还是会。对啊，这个有时候，所以这个地方是民进党最深绿的地方。对，这个像那个三重苏荣道的时候，那个场合是欢乐的，然后大家是很开心，然后就你看到你，然后他讲一些很好玩，也不一定在骂别人，但是就是讲。这个大家多支持韩国瑜，大家比较，你来多久了？我来几次了？那个摊子要排多长的队？这个就是韩粉这个造势会场，或者是韩国的造势会场，过去有我10几年从政没看过的一个这样子的环境。那我觉得这个东西是韩国瑜选举的一个特质，我们必须要把它保留住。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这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人洪秀柱，对不对？洪秀南征到那边去跟王定宇选举，对不对？可是也要提醒你一点那个地方是很深绿的。应该避免不至于会有什么冲突或校正那一些。不会啊，我觉得现在台湾的选民都是理性的。我觉得这个台湾的这个过渡时期，我相信已经好多。而且这个如果民进党现在是领先很多，他也没有必要来背给我们。我觉得如果5-5波的时候，那在期待。那最后讲的是美国。事实上最近有没有看到美国从他的周边的一些人士过去访台的这些台湾的这些智库的精英，包括葛莱仪都几乎已经公开的帮这个蔡英文总统加持。那这个东西，我认为就是说，跟这个韩国瑜本身过去10几年，因为他有10几年没有工作嘛，他也没有跟美国人有所接触。事实上，他跟美国的接触是比较少的。所以我们认为就是说，一定我个人啦，比如说，我认为就是一定要让韩国瑜去美国，即便他可能不一定像这么欢迎这个蔡英文或这么欢迎赖清德，但是还是要沟通，要让他了解说韩国瑜的两岸政策是要让台湾的规格如果比蔡英文以前去落差很大。我觉得台湾民众会看在眼里啦，就是说我们呢是跟美国友好，但我们不是大小事都听美国的。我们去告诉美国人，就是说我们对于两岸的和平，我们是有一套论述跟一套想法，我们是比较安定的一方，我们是相对于比民进党过去比较会挑衅中共来说，我们是比较安定的。我们是比较稳定，这个是我觉得要去跟美国讲。当然，我们心里也要知道，美国人有时候他对中国的情况不同的时候，他也希望台湾的态度跟着不同。他跟大陆和平的时候，他希望你台湾都不要制造麻烦。他现在跟大陆在打这个中美贸易战的时候，他当然希望给你煽风点火，希望你台湾积极一点，再跟他来2招。但是最近中美贸易战好像这2天又谈成了一个初步的一个协议了，所以会不会对美国怎么看台湾对大陆，我相信是有影响。不过重点就是希望韩国人能够到美国去认识美国友人，大家开诚布公的谈一谈，让他们了解韩国的两岸政策是稳定的，是和平的。而且我等一下补充一下国良一句话就是说去年在9合1大选的时候，很多国家在台湾的这些
办事处，其实他们都认为，包括 AIT 都认为去年的预测是失准的。所以在去年本来国外都认为，对，不认为说韩国也会赢，对不对？不，就是9合1选举，他们都认为说他们预测失准，就是说根据执政党民进党给他们的资讯，国民党不会拿下这么多县市，所以 AIT 在这一段时间，这半年其实很频繁的，我相信跟各政党，包括跟民众党、跟柯文哲这边、跟亲民党、跟国民党都有很多的互动。我的意思也就是说，他们希望从更多的互动当中去了解整体台湾真正的民意跟选情的状况，所以我其实并不认为说美方这边会刻意的去压低，就是说因为你现在是，毕竟韩国瑜虽然过去在这段时间在政坛离开比较久，但是今天他代表的是一个国会最大在野党的总统候选人，所以我觉得美方再怎么样，虽然跟民进党非常友好但是基于在跟各政党的互动之间，我觉得他也一定会有一个平衡。韩国瑜如果决定要去美国的话，时间点也好，见面不仅是在很多层级见面的安排上，我相信大家都会想听听他对于未来两岸跟未来很多军购的议题在平衡上。怎么国民党的拿捏，总统候选人他的态度是什么，会更精确，抓得更精准。那除此之外，当然还有跟侨界有更多的互动。所以叶秀莲也是鼓励他要去的啦。对，因为我听说这一次侨界会回来的人数，有可能比过去马英九回来的人更多，比马英九时代多。对，包括台商也好，侨界也好，会回来的人还要更多。所以我相信，这对于韩国瑜来说，这都是选战的加分题。所以我觉得，当然在对外的说明的，我觉得可以更仔细的，我相信他都会去做很好的拿捏。但是于选举的大策略来说，我个人认为它会是一个加分题。学恒，如果照燕秀这样讲，有些侨胞开始订机票啊，是，有些台商是要回来，那这部分是我们测不到的哦。我们来看一下最新的民调是怎么样，好不好？是，韩国瑜阵营好像蛮振奋的，他们说旺中集团的那个民调已经拉近到7.2是吧？可是好像有另外的民调是越拉越开啊，到底哪个比较精准？我觉得现在韩办一定要这样讲嘛。如果你民调落后，难道你要说对我们就落后？可是坦白说，韩办的说法跟韩粉的说法也有落差。韩粉到目前为止都说我们没有落后，我们非常领先。你看孙先生菜市场民调就知道。但问题是孙大千，有些韩粉自己做民调，大千兄自己也出来讲说，我们11月的时候要黄金交叉啊，没落后怎么交叉？如果不是因为民调落后，怎么交叉呢？那所以现在我们要看，我们先看一些数字，然后大家再来讨论说，到底我们这一次要不要相信民调？因为民调这个东西有很多逻辑上的挑战啊。我们先看这个苹果日报的民调。苹果日报自从转成订阅制之后，它周做民调，而且它的民调公司固定有在换。但是一路走来，其实蔡英文总统，其实7月的时候，蔡英文总统跟韩国瑜市长是很接近的。但是到了9月，连续到了10月7号的时候，最新的差距是13.4%。那这个差距，坦白说看得有点惊人，因为13.4%的。这个差距啊，大概只剩不到100天的时候，这个数字有点多。那而且这是苹果日报做了以后落差最大的一次。是那这个旺中民调，也就是他用的是这个艾普罗的民调。那9月25号的时候，其实也是差13.7。那到了10月8号的时候，它的差距就缩小到7.2。那对于旺中集团来讲，当然说士气大振，他们说，终于拉近了。可是有没有什么解释是到底这个韩国瑜市长啊，在这段时间做对了什么事情？从9月到10月8号这中间忽然之间拉近7.2，因为你如果只用触底反弹这个东西很难理解，民调又不是皮球，你把它丢到底它就会弹回来吗？一定有做对某些事情，因为韩办可能必须要分析说，在这个中间他做对了什么事情。这礼拜做对什么事情？对，就是10月8号到9月25号之间。其实坦白讲，这也不过是2周的时间。是蔡英文总统做错了什么事情吗？还是韩国瑜做对了什么事情？因为你如果不能够理性的分析民调的话，你没有办法找到怎么样子往下继续走的做法的话，在竞选状况下来讲，你不能老是靠那些没有过去到现在没有模型、没有
建立一个方法论的逻辑。我走到街上随便问人，那可能是因为我帅啊，所以他觉得应该要支持我。但在这样的状况之下，是不是可以拿来做参考？我觉得这个后续苹果日报又做了一个民调是很重要，因为我们把它拆开来做人口论的时候，看到了一个状况。钢铁英粉啊，其实是相对比较少的，也就是当时苹果日报做的问题是说，不管出现什么状况，你是不是一定会投蔡英文？那这个数字78%，说起来好像很多，但问题是你一比较韩国瑜的时候，你就知道韩国瑜的钢铁韩粉，也就是在支持韩国瑜。请注意，大家这个所谓的钢铁英粉跟钢铁韩粉都是原来在民调里面就支持蔡英文，或者就支持韩国瑜，他不是中间选民，他已经表态了，他已经说我要投给蔡英文或者韩国瑜。但如果状况有所变动，你会不会改投？在韩国瑜的例子里面，有86.1%的是非韩不投，那这是很刮坚硬的。大风下大雨，什么状况都不管。对，我86%人一定要去投票。对，当年海啸把你加淹了，你可能也会去投票。好了，那这个东西对韩国瑜来讲，他可以跟蔡英文比较，就我的粉很铁，那我是不是还要再挖中间选民，让我的支持度更增加？因为请注意这个数字里面。蔡英文总统还是领先韩国瑜，只是在钢铁支持度上面，它里面讲叫含铁度啦，就是含铁量。事实上有点就是投票率啦，就是事实上确定会去投的人啦。是，那在这个状况之下，其实更特别的是，另外一个是旺中民调，我们拿来做分开的比例。其实因为各大民调大致都是类似的状况，就是韩国瑜的民调低于国民党的民调，那韩国瑜在泛蓝里面的支持度低于蔡英文在泛绿里面的支持度的时候，韩办或者是包含了蔡英文总统，他是不是要想接下来的竞选要怎么走？蔡英文总统可能就觉得，那我现在就要我的支持者最大化，所以中华民国台湾就是这个意思嘛，华独跟台独找一些中间的选票进来。对，那我尽量找一个最大公约数。那韩国瑜市长接下来，如果你在泛蓝只有66.6%的支持度的话，这等于只有2/3，差好多哦。有1/3，你才66，有1/3，他明明是泛蓝，他票应该是投给国民党，他的政党属性也是国民党的时候，但他不支持韩国瑜，这可能才是最容易变动的选票。韩市长要怎么说服这1/3的泛蓝底的人支持他，恐怕是接下来时间最短的时候最大问题，因为中间选民没那么好改变。对，来先问一下静雅了。从这边看起来，这个铁粉、钢铁韩粉真的很多100个里面有86个人。然后蔡英文来讲也是算高，可是跟他比起来，你看还是差了一点。可是现在韩国瑜最大问题是什么？泛蓝的啦，像你们现在也是比较属于泛蓝阵营，对不对？是。100个才66.6去支持他，人家蔡英文已经多少了？84%，所以他虽然是把第三势力跟泛蓝要赶快再集结。是，所以这也是我刚才第一个部分提到的，就是说，刚才我们提到的第一个就是这个含铁成分哦。那我觉得其实从比较中间选民或年轻选民的感受里，他会觉得，这个支持蔡英文的人好像没有那么铁的某一个意思是，我其实是有理性判断的。但太铁的人有时候会被人家认为毫无理性。那我觉得这个点在我们的这个政党倾向里面的这个怎么样把泛蓝做一个结合，就是我们其实也曾经谈过了。当我们的韩粉过铁，太过这个向心力的时候，他会不会排他性很强？甚至有排他的，可以。对，所以这个66.6到底要怎么去扩大？对，我觉得其实这是我刚才讲的，就是韩国瑜的竞选团队里面，现在也正式的在进行怎么样跟其他泛蓝的团队、团体、组织、政党在做一个合作。所以包括国会政党联盟，对，包括国会政党联盟，包括国会政党，所以其实国会政党联盟的这个妙天主席也其实已经公开的表示，国会政党联盟在总统大选里面是全力支持韩国瑜总统这个候选人到底嘛，好，这个其实媒体也都有报道了哦。那所以我必须要讲说，包括我们其实很有可能会利用我们自己11月初自己党庆的活动，哦，那。这个韩市长他本人也已经答应我们的邀请了啊，就是你说你们办党庆，然后韩国瑜邀请，他已经答应我们的邀请了，他已经答应我们的就是接受我们的邀请了啊。为什么？
其实刚才您也我们之前也提到说几场的这个造势其实都非常的成功，但是我还是必须要讲，韩国瑜这个候选人他在第一场的这个整个的大造势，第一场在凯道，其实也是我们的协助啊，我们那时候国会政党联盟的协助。那我相信在这一次11月初，我们也是预计在凯道。来办这样的一个大型造势，他又再一次的重回到这个凯道上面。我相信这样的一个造势，它不是只是场面盛大、欢愉、热闹、欣欣向荣的一个氛围，而且我觉得它有一个指标性。对，所以我很希望在这个政党的倾向上面，我觉得这次的大选，我到目前为止，我们其实没有看到国民党其实全面的在启动，包括如果韩国瑜今天他真的要请假，在牵制蔡英文总统的这个部分，立法院整个党团这边要怎么处理？那高雄市的国民党党团又要怎么来支援？这是一个全面的选战。对，好，我们休息一下，我们马上回来。我来到凯道论证，跟高早刚特别投票啊，最近的民调显示一个蛮特别的，在政党支持度里面啊，蔡英文大概有84%左右都已经归队了。就绿军的这个支持者已经84%归队，可是相对韩国瑜，为什么到现在只有66.6%呢？这是媒体人黄伟安就问啊，他说如果没有虚马这个事件，国两黄伟安说没有虚马事件，搞不好会比蔡英文高是86%啊，所以你们现在是什么内部的整合还没做好吗？国民党的确在整个初选的过程到初选的结果，以及到今天，我们事实上在团结上还有很多努力的工作要做了。那我们也很遗憾，马总统上一次在三重疏洪道这个致辞那一次，让他感受到一些不快。那么我也觉得说，这样子，不给马总统足够的时间，或者是说，其实放大一点讲，现在国民党是每一张票都要。不管你是马总统的票、连战主席的票、吴伯雄主席的票，或者是你只要是国民党或认同国民党理念的、认同我们两岸要稳定和平理念的，我们通通都要。但是我们可以理解到，因为有一些人爱好心切求好心切，有一些人他非常的支持韩市长，所以有时候会一时把他们的情绪表达出来。那么我认为现在只剩下90天了，其实我看到现在韩粉也在有一些变化。有很多韩粉，他们已经不会像那么以前这么有一些比较有情绪化的一些做法，像他们也在想要帮韩国瑜这个多交朋友，少得罪人。真的，我看到很多韩粉真的有主动想要这么做，但韩粉有几十万甚至上百万，不是每一个人的行为跟想法都是一致的，所以只能说我们也很谢谢大多数的韩粉能够理解到现在的局势，我们的确是落后。如果没有说落后，我认为可能还不是很客观，但是。未来还有时间选举，你看当初韩国瑜是如何在高雄落后而又翻回来，然后我们现在就是说，我们要努力把国民党其实如果蓝军以整体的蓝军的这个支持者来说，现在跟绿军的差异绝对是不会那么大，因为台湾在蓝绿板块来说，在支持蓝跟绿的比率来说，本来就是比较接近的。我们需要把我们这些支持者换回来。您看到这个66.6%，就表示说，未来在国民党的支持者里面，我们还有一大部分要继续努力。这里面跑掉的应该一部分是马迷啦，对不对？马英九的马迷，一部分是郭台铭的那个支持型的国栋还没有回来。我觉得细部是怎么样，不能说确定了，但是只能说，我想郭台铭董事长也好啦，马总统也好，他们都有他们的支持者。如果你讲到郭台铭董事长，我认为他们有很多支持者是中间的，甚至是原本也有一些浅绿或偏绿的，所以郭董出来参选的时候，他不选以后，对我认为好像民进党也很焦虑。蔡英文，可是蓝军这边有10%左右都没有回来啊。对啦，我觉得真的蓝军有一些是没有回笼。那我们在这段期间，我们会继续的努力。那我觉得马总统也好其他的支持者也，如果是郭董，他的摆明就是不支持韩国瑜，那我们也爱莫能助嘛。但是我相信马总统是一定会支持郭台铭马总统是支持我们韩。哎呦，这口误啊，不是，这是完全口误。马总统一定是支持我们韩国瑜的。那未来我们也希望在各种不同的场合，一定要邀请到这个马总统。那我们也呼吁所有国民党的支持者，还有所有爱护韩市长的支持者。在我们这样子的造势场合，在我们的团结的过程中，一定要给我们助力，而不是给我们阻力。没有，凯哥，我想补充一下，其实你仔细看绿营现在的团结跟合作状况，除了独派之外，基本上没有缝隙啊。除了阿扁出来讲一下，但阿扁已经算是极堵了。那所以你说像我们这种坏心人，我要见缝插针，没有缝啊，插不了。
但问题是，韩阵营跟国民党之间的缝就是东一个侯友宜，然后西一个卢秀燕，然后再南一个迟到，然后再北一个到底要不要出国跟请假。我觉得现在韩阵营为什么我还是要再强调一下，请假根本没有什么了不起，我早就知道他一定会请假。但第一个，他当初不该说我们这个什么6日跑国政，然后1到5跑市政，你讲出来就被人家质疑诚信。那当你原先挖这个洞，事后你自己跳下去之后，你说人家是不是见缝插针？其实那就是缝太大了。国民党到现在吴敦义出来讲的时候，大家还担心说，你到底是不是全心全意的帮助韩国瑜？那在这个状况之下，我觉得为什么我们会一直讲韩团队这些小细节？就是当你这个小细节搞不定的时候，譬如说马英九总统上台致辞时间够不够？这个难道是规划整个流程没有办法预先预料的吗？难道你不能给他足够多的时间吗？底下要虚，难道主持人不能够做好的规划吗？因为马总统后面他时间缩短，对不对？让给新北市啦啦队表演。那这样子，你说是不是我们见缝插针？其实不是，而是那个东西就是没有办法经过很严格的验证的时候。缝太大，你不要说我们去插针，那个铁棒都掉下去了。那在这种状况之下，韩团队真的要小心。问一下赵雄，没有错啦，确实韩团队跟整个国民党缝还很多啦。可是相对你看阿扁就直接讲了，他说最后3国一定归统了。他说现在马迷再怎么不满啊，狗洞啊，郭台铭这狗洞再怎么不满，他到后来一定为了拉下民进党啊，票还是会回去啊。你们担不担心这一点？他说，所以韩国瑜看起来大概有15%到20%的成长空间。如果真的到时候3国归统，这些粉丝都回去了。韩国瑜的声势整个就起来了。那理论上我们看这个民调，我们阵营应该很高兴啊。不过坦白我只高兴1秒钟，因为1秒钟啊，因为怎么说？因为你看到事实上，你包括泛蓝的部分，其实有那么多还没回归，其实就是应该要做的部分，就韩国瑜来讲，他这个后来会不会回归嘛？那就是他该怎么做的问题。那当然不关我们的问题了哈。那的确这个会有对我们俩内部的隐忧，就说事实上在蓝绿板块上面，传统上还是稍微蓝大绿一点点。那如何去克服这个部分？其实我们没办法去，因为没有掌控在我们手中嘛。我们不能说那个韩国要不要跟郭台铭合体啦，跟马英九要抱啦，那个不是我们可以处理的啊。但是我们现在就是可以做自己的事情就好，把自己的选举的步骤该讲的，然后这个3年执政的成绩单拿出来给大家看，政绩牌。目前就是如此了哈。不过我稍微讲一下，刚才有提到这个洪秀柱前主席跟王定宇的选区因为他们选区重划了，其实没那么绿了啦。他那个王定宇其实穿的淡，你知道吗？其实有一些王定宇都紧张，部分的眷属还是拉进来，那其实它就变成一个瞩目的选区那加上有第3党等等的那所以现在会讲回来说，那总统的选举会不会影响到国会的席次？这部分其实我觉得不是只有母鸡带小鸡的问题而已，而是小鸡愿不愿意跟母鸡在一起，那会形成一个气势。能够选总统有那些提名啦，把它拗这里谁提名一个拗这里谁，他的气势怎么起来其实现在我们也在担心说，你看韩国瑜每一场这个韩粉到场那么多，黑就是这里谁，黑谁如果透过网络啦，透过媒体去渲染，其实还是会有一股的力量。所以对我们而言，你说你们也担心他从礼拜6开始整个一场，那个就是他造势的过程嘛。造势的过程，那我当然事是一回事，天命是一回事。有人说蔡英文捡到枪什么，那个不管。那至少在选举的节奏上面，我觉得他们重新回归他们的正轨了。那如何去打选战？其实对我们来讲，现在才是挑战的开始啦。赵雄他们，你看他们蔡英文他们是稳定领先可是你看他们那么谦虚，也是谨慎的。那不是谦虚，是真的严肃面对了。大家也要看，但是从礼拜6开始，韩国瑜这个造势真的一波一波能够起来吗？我们休息一下，我们再回来好追踪。